们，同学们，猜猜我到哪儿了？又在一个深山中的一座庙，叫雷音寺。雷音寺，是不是雷音寺听起来很耳熟？因为这个雷音寺呢，它主要供奉的是五爷，还有观音菩萨、滴水菩萨、送子菩萨，还有天王殿。这里边是禁止拍照的，所以我进去里面拜的时候也没有拍照，只能在外边拍一下这个庙。这个庙呢，在这个，这是哪儿我也不清楚，反正这是雷音寺啊，雷音寺。大家有兴趣的可以来这拜拜。对，里边还供奉着财神，文武财神。里边还有养了两条小狗，上面写着那个狗舍上面写着"内有恶犬，请勿靠近"，其实就是两条小狗。雷音寺，那里边不让拍，我们就在外边拍一下。这个也是在山沟了，感觉在山沟里边，在一个山坡上修的庙。有兴趣的过来看看。我走了，拜拜。